结构调整 （structural adjustment） 是一系列旨在促进国家经济增长和稳定的政策措施。这些政策通常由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和世界银行 （World Bank） 在经济危机时推荐给发展中国家。那么，为什么这些国家需要结构调整？它是如何影响了整个国家的经济结构和社会布局？在20世纪80年代和90年代，许多发展中国家面临了严重的经济困境，包括高通货膨胀、债务累积和经济增长停滞。这些问题迫使他们寻求国际援助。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和世界银行作为主要的国际金融机构，提供了贷款和援助。但这些支持常常伴随着一系列的条件及结构调整政策，这些政策包括减少政府开支、私有化国有企业、减少贸易壁垒、提高利率以及货币贬值等。结构调整的目标是通过这些措施恢复经济稳定，促进更高效和竞争力的经济环境。然而，这些政策的实施并不总是顺利的，在很多情况下，它们引发了广泛的社会和经济问题。比如失业率上升、社会服务减少和贫富差距扩大。以某些非洲和拉丁美洲国家为例，实施结构调整后，一些国家经济确实实现了短期增长，但同时也带来了长期的社会问题。例如，教育和卫生服务的削减导致了公共福利的下降，影响了广大民众的生活质量。此外，结构调整的政策也受到了广泛的批评。批评者认为，这些由西方主导的政策忽视了不同国家特定的社会经济条件，强加了一种一刀切的解决方案，忽略了长期的社会和环境影响。刚才我们详细探讨结构调整政策的历史背景、实施过程及其对不同国家的影响。接下来，我们将深入分析为何这些政策在某些情况下能够带来积极的改变，而在其他情况下却造成了严重的负面后果。通过这种深入的探讨，观众能够更好地理解结构调整政策背后的复杂性和多维度影响。亲爱的朋友们，非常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我们在 YouTube 社区发起了一个投票，希望听听你们的声音。这是一个展现我们共同价值观的绝佳机会，请来表达你的看法，让我们一起探讨和分享。你可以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找到投票的置顶链接。期待你的参与。在继续探讨结构调整政策时，我们可以深入分析一些具体国家的案例，以展现这些政策在实施时的经济环境和具体操作。以阿根廷为例，这个南美国家在20世纪90年代初期实施了一系列结构调整政策。当时，阿根廷正面临严重的经济问题，包括高通货膨胀和巨额外债。为了稳定经济和吸引外资，政府决定采纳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和世界银行的建议，实施一系列改革。这些改革包括货币贬值、减少政府开支、提高利率和私有化国有企业。特别是阿根廷政府决定将其货币比索与美元挂钩，以控制通货膨胀。此外，政府还进行了大规模的国有企业私有化，包括电信、能源和交通等关键领域。起初，这些措施似乎取得了成功，通货膨胀得到控制，经济增长恢复，阿根廷甚至被誉为拉丁美洲的改革典范。然而，这些改革的长期效果并不理想。货币与美元挂钩限制了中央银行调控货币政策的能力，使国家对外部冲击更加敏感。私有化过程中的不透明和腐败问题也逐渐暴露，导致公众不满。到了2001年，阿根廷爆发了严重的经济危机。由于大量的外债和经济增长的停滞，政府无法偿还债务，导致了一场金融危机。这场危机不仅使阿根廷的经济陷入深度衰退，也引发了社会动荡和政治危机。另一个例子是非洲的赞比亚。赞比亚在20世纪80年代末至90年代初也实施了结构调整政策。当时赞比亚经济高度依赖铜矿业，面对铜价下跌和财政赤字，政府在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和世界银行的推动下，采取了一系列改革措施，包括减少政府开支、提高税收、放松对私营企业的控制，以及鼓励外国投资。这些措施在一定程度上促进了赞比亚经济的多元化，但也带来了副作用。政府开支的削减导致公共服务水平下降，尤其是在教育和医疗领域。此外，铜矿业的私有化导致许多工人失业，加剧了社会不平等和贫困问题。通过这些案例，我们可以看到
结构调整政策虽然在理论上旨在帮助国家实现经济稳定和增长，但在实践中却常常面临复杂的挑战和意想不到的后果。这些政策的实施往往需要考虑到国家的具体情况，特别是社会、政治和经济结构的特点。同时，这也表明在全球化背景下，国家的经济政策选择不仅受到内部因素的影响，也受到国际机构和全球市场的巨大影响。在探讨了结构调整政策的实施细节之后，我们接下来将聚焦于这些政策所带来的经济转变。以前述的阿根廷和赞比亚为例，这些国家在实施结构调整政策后经历了显著的经济变化，这些变化不仅体现在经济数据上，也深刻影响了社会结构和民众生活。在阿根廷，短期内结构调整政策似乎取得了成功。1990年代初，政府成功控制了高通胀，经济增长恢复，外资大量流入。但这些表面的繁荣背后隐藏着长期的风险。货币与美元挂钩使阿根廷经济过度依赖外部经济环境，一旦国际市场波动，阿根廷便极易受到冲击。到了2001年，阿根廷的经济危机爆发，国家陷入严重的债务违约，经济急剧衰退，数百万人失业，社会不稳定加剧。这场危机不仅摧毁了先前的经济成果，也对阿根廷人民的生活造成了深远的影响。而在赞比亚，实施结构调整政策后的经济转变则更加复杂。政策初期，铜矿业的私有化和外国投资的增加，的确为赞比亚经济带来了一定程度的活力。然而，这种增长并未惠及所有人。私有化过程中的不平等和腐败问题，导致资源分配极不均匀，大量农村和贫困地区的居民并未从中受益。同时，政府开支的削减导致公共服务质量下降，进一步加剧了社会不平等。尽管赞比亚经历了一段时间的经济增长，但这种增长的不可持续性和不平等性，最终导致了社会问题的加剧。这些案例表明，结构调整政策对于国家的经济转变具有深刻影响，但这种影响并非总是积极的。在一些情况下，这些政策能够帮助国家短期内恢复经济增长，但长期来看，可能会因为缺乏对社会和经济结构综合考虑而带来负面后果。这些政策的实施往往需要在经济效率和社会公平之间寻找平衡，同时考虑到国家的具体情况和国际经济环境的变化。综上所述，结构调整政策在全球范围内的实施和效果，展示了国家在面对经济危机和发展挑战时的复杂选择。这些政策不仅仅是经济手段，更是影响国家发展路径和人民生活的重要因素。通过深入探讨这些政策的实施过程和后果，我们能够更好地理解全球经济中的相互依存性以及国家决策的复杂性。大家好，我们是一个充满热情的初创团队，致力于创作精彩的视频内容。我们真诚地希望能得到您的支持和鼓励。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请不吝点赞和订阅，这样可以帮助我们的内容更好地适应 YouTube 的推荐算法，让更多人看到我们的作品。同时，我们非常欢迎您在评论区留下您的宝贵意见和建议，无论是喜欢、不喜欢，或是其他任何想法。您的每一次互动对我们都至关重要。感谢您的观看和支持。在讨论了结构调整政策对特定国家的影响之后，我们再将视角扩展到全球层面，探讨这些政策如何影响整个世界的经济和社会结构。结构调整政策不仅影响了实施国家的经济和社会，还对全球经济产生了深远影响。首先，这些政策促进了全球化的进程，通过降低贸易壁垒，鼓励外国直接投资和推动私有化。结构调整为跨国公司进入新市场提供了便利，加速了全球资本流动和商品交换。这种加速的全球化不仅改变了世界经济的面貌，也对国际劳动力市场和全球生产链产生了影响。其次，结构调整政策促使许多国家进行了深刻的经济和社会改革。例如，亚洲的一些国家在1997年的亚洲金融危机后，采取了一系列结构调整措施。这些措施包括金融体系的改革、企业的重组和债务重组。虽然这些改革在短期内导致了经济收缩和社会不安，但长期来看却帮助这些国家建立了更加稳健和高效的经济体系。然而，结构调整政策也引发了广泛的争议和批评。在一些国家，
这些政策导致了贫富差距的扩大、社会不平等的加剧和环境问题的恶化。例如，在非洲，结构调整政策的实施经常伴随着农业补贴的削减和小农户的边缘化，这不仅影响了农村地区的经济发展，也加剧了城乡之间的不平等。此外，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和世界银行作为主导这些政策的国际机构，也受到了来自不同国家和地区的批评。批评者认为，这些机构在制定和实施结构调整政策时，往往忽视了国家的特定情况和民众的需求，导致政策效果与预期相去甚远。综合来看，结构调整政策在全球范围内引发了深刻的经济和社会变革。这些变革不仅体现在经济数据上，更深刻地影响了全球各国民众的生活和福祉。它们促进了全球经济的一体化，但同时也暴露了全球化过程中的不平等和问题。作为探讨的收尾，我们可以看到，结构调整政策作为一种经济手段，其影响远远超出了经济领域。它们改变了国家的发展道路，影响了全球经济的格局，也引发了关于公平、发展和环境保护等广泛的社会讨论。这种政策的历史和后果提醒我们，在面对全球化和经济挑战时，需要更加综合和审慎地考虑政策选择及其长远影响。